米兰时装周已经接近尾声，之前巴先生写过女明星们的表现了，我们不妨看看男明星在外媒、粉丝以及路人镜头下的真实状态吧。最近在国外上学的王源，趁着周末有空飞到米兰参加了时装周，也不知道他是不是没休息好，生图状态很一般，眼神略疲惫，皮肤显得坑坑洼洼。将王源的真实状态和粉丝的精修图进行对比，会发现两者的差别很大。实拍图里，他脸上的肉不够紧致，有轻微的法令纹，皮肤坑洼，精修图里脸屁小了一圈，全脸磨皮显光滑，粉丝还贴心地给他的眼睛加了亮眼效果，目光炯炯有神，整个人看起来很有少年感。其实只要看过王源的无修图，就会知道他如今很依赖修图师。今年六月初，他参加上海电影节时被拍到的高清对脸生图，同样也是满脸坑洼，没有小时候可爱了，跟帅气也不太沾边。时尚博主镜头下的龚俊很帅气，又高又瘦，比在电视剧里好看。其实龚俊只要不拍正脸，精修前后的差别都不大，他的正面镜头则会暴露脸型不太流畅的问题，也会显嘴凸。费翔的看秀造型很酷，黑色毛衣配墨镜，在路人的镜头下，他也就笑起来的时候眼尾有笑纹，皮肤挺光滑的，状态比同龄人显年轻。费翔看秀时，同场的还有猪猪和陈牧驰，官方身高166厘米的猪猪夹在两位高个男明星中间，居然显得如此娇小。费翔官方身高191厘米186厘米的陈牧驰比费翔还高一些，可见陈牧驰脚下的鞋子挺给力的。陈牧驰在路人的镜头下五官立体，脸型流畅，皮肤状态也不错，经受住了对脸镜头的考验，确实是颜值和状态都不错的小生。虽然陈牧驰外形不错，但他有一个看秀造型实在夸不出口，刘海遮住了额头，后脑勺的长发有些凌乱，所谓人是帅的，发型是丑的。陈牧驰还在一场活动上跟张彬彬同框了，两人都穿了秀腹肌的 V 领西装外套，极力秀身材。相对来说，陈牧驰的风格偏狂野，张彬彬的透视背心会显得妖娆一些。搞笑的是，为了拍出极具时尚感的大片，张彬彬被路人捕捉到在米兰街头一边摆出陶醉的样子一边转圈圈，高冷范一下子就被打碎了，只剩好笑。在晨曦园里演过 CP 的张震和倪妮受邀出席了同一场活动，两人当即头靠头地拍起了合照。没想到一向大女人的倪妮在张震身旁难得有小女生的感觉，离开专业打光的话，张震的法令纹挺明显的，看起来比较符合47岁的状态。男爱豆米卡看他的生图总觉得他有180厘米以上，实际上他的官方身高才176厘米，好在他的身材比例比较好，所以扛住了摄影师的俯拍。从米卡的对脸生图可以看出他的皮肤状态不错，这次的米兰时装周有两位韩国男明星的状态让人惊掉下巴。第一位是曾经的男神李敏镐，湿发发型配上肿胀的脸，竟有几分油腻，昔日的帅气荡然无存。其实看韩国媒体拍摄的李敏镐机场出发图，就知道他像现在的状态确实大不如前了，脸部明显发腮，脸上的肉感也很重，再也不是花美男了。 EXO 成员 SOHO 金俊勉脸比李敏镐更肿，仿佛吹胀了的气球，不知道他这些年经历了什么。在杂志采访的镜头下， SOHO 的脸同样不自然，苹果肌和下巴都过分充盈。当这两位韩国男明星同框，网友的热评体现出高境界的吐槽，好像吃了很多酵母的样子，吓了两跳，两个面点师。回顾一下他们的颜值巅峰时期，证明有些明星确实一胖毁所有。看完了米兰时装周上男明星的生图，大家有对谁的状态比较惊讶吗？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